不知道你有没有感觉早上起来睡完觉好像跟没睡似的，或者是晚上半天睡不着觉，或者呢，我最近经常就是觉得哈，我其实睡好了觉还挺好的，经常最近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就是睡着了好像1-2小时，突然就醒了，然后又半天睡不着觉，有时候得搞到3到4点。对了，我跟你说啊，咱们进入中老年以后啊，很多人睡觉都不好，很多人就是理所当然的认为年龄大了，所以睡觉不好了，说有这种说法是吧？我这个对平常都很困一上床就精神。是吧？当然这是一个，当然你跟年龄是有关系的，但是你一定要排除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病症，就是呼吸阻断症。英文叫 sleep apnea， 有3种类型哈，主要是第一个呢，就是说阻断型的，就叫 obstructive sleep apnea。你知道这是我们大家都很熟悉的一个东西，就是说人老了以后觉得喉咙后边这块那个肌肉松弛了，所以在晚上睡觉的时候这地方很放松，它就会阻断这个呼吸道。第二种是脑的影响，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其实脑的还在控制一定的呼吸这些运动，所以叫 central sleep apnea， 就是中枢神经控制这种的呼吸阻断。对，还有第3种呢，就是混合型，有的人又有这种又有那种。对，所以对我们来说，中老年人来说，实际上50岁以上的人吧，这个第1种是最多的。哎，你想想你的症状特明显。就是近10年来，我一直是睡不好觉，然后白天呢晕晕沉沉的。好了，越来越严重，我也没当回事儿，我以为就是年龄的问题呢，或者是就是因为压力各方面呢睡不好觉是吧？所以说老是在睡觉本身找原因，老是说那我早睡是吧？或者吃安眠药，或者说是增大白天的运动，这些管用吗？也管一点点用，但是很没有根本的解决问题。再个，我上一个工作的时候，我比较远，每天开车单程要40分钟嘛，所以说事情就变得更严重了。然后呢，为什么？因为我这40多分钟的这个开车期间，我必须在中间至少停1次，然后再睡个4、5分钟，然后再继续开，因为就非常困。早上起来那段是非常非常困，所以说那个事情就促使我就开始研究在网上，我就发现有一个叫呼吸阻断症，我就怀疑是不是我睡觉本身的原因，是不是这是一种病啊？所以说我就研究，我就去看医生，结果去做了 sleep study， 然后发现确实是这么回事儿。休斯顿，你不工作呀？这老是打个岔呀。对，这个另外一种翻译方法呢，就是叫呼吸窒息症，所以这个可能很严重，因为呢，它不光是说你没睡好觉，第2天不精神，有的时候还容易出车祸哈，还有呢，它对你的内脏尤其是心脏的功能引起心脏衰竭呀，心律不齐呀，还有其实我觉得更可怕的一点就是对你脑子有损伤，因为你得了这个病的时候呢，其实很最终严重的一个问题是，可能你的血氧会低于90%。像我们前一阵讲过，就测血氧仪那个哈，如果血氧特低的时候，时间长了，日积月累，像你说这么多年，之所以可能把你脑子都给毁了。它是这样，你一夜睡觉里边，它会造成你多次的短暂性的呼吸暂停以后，你的脑袋因为是保护你身体，它马上就会让你清醒。但是很多这种短暂的这种清醒的这个醒来呢，你是意识不到的。你的深度睡眠就被打断了，所以说这样的话，你第2天早上就会非常的有昏沉，就白天你就会有精力不济，不然你早就是神童了。对，对啊，我想我要么我早就是获诺贝尔奖了，是吧？没这个问题。再一个呢，很大的一个问题是隐含的一个问题，会造成这也是一个导致忧郁症的一个很严重的原因。讲一讲你那个例子。对了，我有一个朋友同事哈，最近呢就是说自杀了，我们都也挺难过的，因为平时他很努力的工作什么之类的哈，有3个孩子，他平时因为自从疫情以后天天在家工作，他是在地下室工作，然后后来突然有一天家里就发现早餐他怎么也没上来哈，就平时他知道他就睡觉晚，睡的觉也少，后来听说他的抑郁症就非常严重，因为他有的时候连续2、3天不睡觉，所以非常遗憾他就自杀，让我们都很难过。他留下来3个女儿都很小，最大的才12、13岁，这个我
看了一些资料，不排除小孩有这个问题。这孩子不要让孩子输在起跑线上，这才是真正的输在起跑线上。对对对，如果你觉得你孩子特别嗜睡啊，特别爱睡，老睡不醒的样子，其实不要骂他，可能带他去做个找医生做一个这个睡眠测试。所以今天我们就给你看一下，我们两个去做这个睡眠测试这个过程。主要特点，那个上面有一个通话的那个哈，对讲机。是我可以跟他们讲，或者他们可以听我是不是咬牙呀、打呼噜啊什么之类的哈。这边还有一个摄像头，是说他们会观察我在睡觉的时候转不转身呐、蹦啊跳 whatever 是吧？一会儿睡觉之前，他们就会，你看这个桌子上这些东西啊，看来就是他们用的一些胶带纸啊，粘上。像个旅馆似的，我感觉。而且还是不错的。然后这儿呢还有个厕所，主要的是有摄像头，还有这些东西是将来弄到身上的。先登记。填一大堆表格。登记的时候我可以。Okay, over the shoulder. And now we're gonna do the bell. And you're gonna turn back around. These arms, and then you can click it. Okay. Over your head so we can see the different stages of your sleep and where it is, alright? How many probes in total? I think it's like 30. A lot. 梦游啊！我在哪儿？我上哪里去？我有钱了。考虑有没有钱。我已经到达火星了。他们给我们绑了那么多电线，万一开错了开关怎么办？电门。哎呦喂，你就完蛋了。这个刚才问那人，他说总共有30根线。对呀、我的每一个神经都说出一根线了。我坐的地方呢比较小的一个诊所，我觉得探头就没有30个那么多，你看。然后当时我也没有带呼吸器，就是这样的，睡觉的时候就是这样的。但是你注意一下呢，天马睡的时候，他就是带了呼吸器的，看他鼻子上带的那。如果要上厕所，还得叫人来。不过这旁边就有这么一个话筒，他说你只要喊一下 hello， 人就会过来。这是一个 CPAP 的机器，因为它已经开始带了，所以人家给你也带上这个来测。我的眼睛显得很小。就算。终于做完了，你是做一个晚上加一个白天的那种是吧？做完了，挺好玩的。今天而且有5个小的要睡5段，我4段竟然都睡着了，所以今天晚上你肯定非常tough，今天晚上肯定睡不着。另外还有刚才中午吃饭，它有免费的午餐，就是保险公司付的。做完之后再填同样的表格。这叫什么？不测不知道，一测吓一跳。对我来说真的是很惊讶，我没想到，我还自己感觉睡觉身体都挺好的。这个测的结果挺让我惊讶的，咱们来看看吧。还有一个，行了，还有一个好处。这次内容已经太多了，下次再接着聊，看我们的测试结果。谢谢收看，再见，拜拜。